大家好，我们家的稻谷丰收了。今天的天气特别好，适合割稻谷。然后我现在带着孩子，跟着公公婆婆去田里割稻谷。孩子们走得好快哦，追不上了。努力走，小心一点。你还有个，对，妈妈对。像割那个旁边的那个，现在要打谷子了。妈妈带起来比，打这个，看这，割短一点。啊，妈妈带起来，不然太热啊。这个带的这么帅，啊，这奶奶带多啊，这个太热。现在准备打谷子啊，把这些割短一点，铺一层稻草。跑开，不要割了，不要割了，先刮开，先刮，放几个下来去，3人应该不用。还有那车的溜滑下。
搬满了一会儿，然后现在快到饭点时间了，我得回去准备午饭了。稻谷割完了，现在准备搬回家。这边还剩一小块还没割完，就差一点，可能1个小时吧。然后稻谷在这里，我全部先搬到这边路上来，然后摩托车带回家。早上割了5袋，已经全部搬上来了，现在准备回家。你下午还要不要跟妈妈去玩？要。要啊。你还要去啊？
好不好玩？好玩。好玩啊！中午我准备了2菜1汤，有肉有蛋，洋葱就可以出锅了。然后我们家人刚好回来，可以吃饭了。吃饭了。把胸部包回去上面。